它是一个很暧昧的事情，就是常常你字里行间啊，很多人会去误解你的意思，所以我们不互相关注是这样子。但其实你都有在默默的关心，对，我都有在看。然后我觉得悄悄关注，我很羡慕小号关注，很羡慕他，对，他也蛮酷的啊，大大方方的，对，有一个这样的女生在身边这样，然后人也很好，所以我觉得他其实也没有什么，就像仔仔他要什么他自己最清楚，是他非常清楚。那仔仔呢？仔仔不是自己讲自己的吗？没有，要让兄弟来讲，你们觉得最适合什么样的女生？仔仔，仔仔你的表情。我觉得我今天就不是一个春晚了，我们要欢迎来到中国联通精彩在握爆料大会啊！今天我跟你讲，今天我们就直接爆料。到天亮好不好？哎，而且不是朱导刚才说了吗？他要拍四个纪录片，从这部开始做导演，那正好今天就是一个开机大会了。哎，那是因为 F 四啊，所以他们的料我们才爱听嘛。那仔仔呢？仔仔，我觉得他需要一个在某些时候像是妈妈的一个女生，在某些时候像是妹妹的。一个女孩子说得好，她必须要有这样子的弹性，我觉得仔仔才会有她的幸福。对，因为她是一个仔仔，其实我觉得是我们里面最情绪化的，她很多事情她都心里压到受不了的时候她才去爆发这样，所以就是我觉得她需要一个就是懂得她的这种调性的女孩子，在这个两种极端的这种情绪里面去帮她做调剂。哇哦，受教受教。谢谢朱导。朱导那言程序 Jerry 呢，我说实在话，那个他的感情真的我觉得也是个谜一样。不是，你说实在话，是我们都这样觉得啊。对，那我觉得这样子很好，就当他是个谜的时候，其实给大家更多想象的空间，然后给大家一些提供一些茶余饭后的话题。那我想是吧， Jerry 在某种程度上来说，他也蛮算就是说把自己的私生活当成是娱乐奉献给你们，对不对？那所以我觉得那他想要更在乎怎么样呢，其实他就我们就不打扰，反正雾里看花嘛，总是有故事可以看的，是吧？那你自己觉得他适合什么样的女生？我觉得他需要一个比较刚强的，就是在某些地方要比他强势哦，尤其是不是金刚女泰山，就是他可能他有些地方他在萎缩的退缩的时候，要有一个人去这么把他抓住，刚强女生把你抓出来。歌迷们觉得笑天分析得很好，你们三个人自己有什么话想说吗？其实都差不多了，我觉得差不多了哈，可以唱歌了。实在不想继续了，但是真的，我觉得可是还没有说他的啊。那建豪，你来说他好，代表。不如我们三个专门讲他一个。好，你先，我先。这个样子，我刚刚你我都被人家说换女朋友跟换床单一样，你觉得呢？哇塞，这话也得说。算了啦，大过年的。说一下嘛。好，吴建豪代表好吗？干嘛把我叫出来？其实我真的觉得啊，言承旭比较会表示，对，厉害哦，很厉害。他刚才讲的很厉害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觉得他应该来 Jerry， 我觉得我很想要看到夏天生的宝宝一定很可爱。希望他可以多结婚，真的，他一定很会照顾那个宝宝。所以我需要一个那个下盘稍微宽一点，比较能生的，是不是？出来比较没有障碍。好啦，在讲什么？你们来讲悄悄话。没有，因为我觉得他们今天站在台上呢，真的是那种真情啊。是，其实最真的东西是最能够打动大家的。这是为什么一站在台上的时候，这么多的粉丝这么开心，然后还有人流下了开心的眼泪，对不对？我们也很开心看到你们四个人再次的合体了。是，那而且我们真的希望说，不要让所有的歌迷等太久，不要只是在今天晚上看到你们一起合体，希望今天晚上是一个开始。对。从江苏卫视的春晚开始，
好，既然你们这么想听 X 唱歌，我们就让你们听他们唱歌。继续要为我们带来什么歌曲？第一时间，第一时间，有请。不累，不累，辛苦你们了，真的。我讲个笑话，讲一笑话好了，再讲一笑话，来，来讲一笑话。好，没问题。还要讲一下笑话。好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你讲一个，我讲一个哈。好，你帮我拿一下麦克风。准备好了哈。Don't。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一个蜘蛛在一个镜子上做伏地挺身，不好笑哈、哦！这笑话笑了十几年了。我只会，你突然叫我，我只会这个模仿米老鼠呢。喷出汗了，估计。